下一位。来，医生，你能给我开个甜言蜜语的药吗？你什么症状啊？一来就要开药。你结婚吗？结几年了？我结婚了，我已经结婚7年了，这两天感觉浑身难受，特别没劲。你这可是男人的通病，跟媳妇吵架了，睡沙发里睡的。你真是什么，一眼就看出来了。不是我说你呀、都结婚7年了，还敢开甜言蜜语这副药？你胆子可不小啊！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我跟你说啊，甜言蜜语这副药对你老婆没用，药劲太小了，它只适合17、18岁的姑娘。那要什么药才对我老婆管用呢？肯定要用药劲大的呀。这样哈，我给你开副药，保证药到病除。行，你赶紧给我开。金项链28克，钻戒1克拉，玫瑰99朵，外加一顿丰盛的大餐，这样下来基本上就可以了。如果再加上甜言蜜语这副药的话，效果是会更加显著的哟。不是啊，医生，你这个药有没有亲民一点的药？你这药是够了，但是有没有考虑过我们结了婚的男人？这个比较紧张，这个太贵了。便宜的也有，但是副作用太大，我怕你受不了。你受不了？我愿意试一下，你尽管开吧。那行吧，我帮你换一个环境。搓一本，你看，每4个小时。哎呦，房间调，每1个小时换一次，这样下来。至少1个星期能够得到缓解。医生，你这个副作用有点太大了。那这样吧，我再给你配个雷，以防万一。哎，医生，还是用前面那个药方吧，我还想多活几年。这样就对了，贵贵的道理嘛，便宜没好货。拿去。